人，我求求你救救我的孩子吧！他已经3天没有吃东西了，我求求你救救我们吧！我求求你！你们是何人？为何聚集在此？这里都是些家破人亡的可怜人，我们真的是走投无路了，大人，我求求你救救我们！看看我可怜的孩子。侯爷，鬼白，抓住他！侯爷，所有人不准动他们。为什么？我就是想杀了你这个狗官！姓宁的，你心狠手辣，将我们的亲人都赶尽杀绝。什么清剿刘匪、造福一方，都是放屁！我们这些可怜的人，就是想有口饭吃。可你将孩子们的爹爹、女人们的汉子全都关进大牢，你让我们怎么活呀？你住口！你们甘当刘匪，祸害百姓，几句混话就想颠倒黑白不成？我不管，反正我们的孩子马上就要病死、饿死了，我也不想活了。有本事你们就杀了我！伤得不轻，需要马上恢复医治。我带您去找李大夫。此事不能声张，知道的人越少越好。是。侯爷打算如何处置他们？他们不过是几个流民，纵使与刘妃有关，也罪不至此。但刺杀朝廷命官是本朝大罪。如果我的伤传到了刑部和大理寺，别的人我不敢说，那个女人绝对是没命了。你帮我现在去安排一下，好好安置他们。不行，我不放心，我要亲自带您恢复。我没事儿，快去吧。是。去找点水和食物。是。怎么啦？你受伤了？哎，我去给你找大夫。不准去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。可是你伤得很重啊！滚出去！好，我拿药给你止血行吧？墨雪，快去，快把药箱拿过来。哎呀，别问那么多了，快去啊！别上场。你撑住啊！怎么伤得这么严重？鬼白呢？他没跟你在一起吗？我知道你不愿和别人有肌肤之亲，但我现在不看你的伤口，怎么给你上药？不是我的管，松开！得罪了啊！夫人，流下来了，流这么多血，
一剂药方。暮雪，去拿纸笔来，我给你开一剂方子，快去！好。忍着点。夫人，纸笔来了。给我！好了，快去府里的药方找，都给我拿过来。马粪包。夫人，这前面几味药我都知道，这个马粪包是不是要去马厩拿呀？那可是一味很重要的药材，快去拿。哦，好。手给我。夫人，药来了。来，就是这个味道。宁轩，来，把药喝了。干嘛？这药味道不对。我知道这药味道奇怪，但它对于止血特别有效。你怎么会开药方呢？你问我，我怎么知道？我就知道，我看到你这个伤，我就想到了这个方子，而且现在这个药的味道也是对的。你赶紧喝了吧。来，走开！你小心一点，这个药材已经没了。你怎么好赖不知呢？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让我拿着。来，木须帮忙。干什么？夫人，你这绑的什么结啊？水手结。水手结。木须把那根绳子给我。少年有好生之德，我不能见死不救。我就不信今天让你喝不下去这碗药了。张嘴！张嘴！张嘴喝！你再不喝，你会没命的。不动真格，那你是不喝了是吧？好，墨雪，你把我的猪齿拿来，我就不信我今天撬不开他这张嘴。你醒了？哎呀，怎么样？好点没有啊？说，我为什么会在这儿？你什么都不记得了？哎呀，枉我折腾一整夜，辛辛苦苦给你喂药，居然什么都不记得。好，我再给你说一遍啊，你听清楚了。昨天晚上你突然冲进我的房间，我一看，哟，这不是宁雨轩吗？我说问你吧，你也不出声，你不出声可以了吧？哎，我回头一看，果不其然，这身上就是一大块血。我说天哪，怎么了这是？我是给你拉到这床上。哎呦，你这不听话呀！你看看啊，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果然，到最后，你看你伤得多重。宁雨轩啊，宁雨轩，你有这不听你的时候啊！我不能见死不救啊，我得给你找药啊！救死扶伤的时刻到了，我就让人找马粪包啊！我说你到底爱吃蛇的马粪还是马龟的屎啊？我不管你爱吃什么，现在我还轮得到你选择，我就往你这个嘴上一糊。哎呀，我心里这个爽啊！不然你这命就没了呀！我是为了你好，接下来我就拿这个竹尺使劲的撬啊！哎呀，你看看终于把你的药喝进去了，酸爽不酸爽？让你再整我，你也有今天。
不是，我之所以要给你喂马粪包，然后把你的手绑起来，然后再用竹尺撬你的嘴，是因为我要给你喂药啊！你给我滚！哎，你这个人什么态度啊？滚出去！侯爷，哎，你让我滚，我是要救你！侯爷，鬼白，侯爷，哎，终于找到你了。您的伤，放心，他死不了。你身上怎么回事？属下昨夜刚刚配药归来，便遇到了一群身穿夜行衣的人埋伏。这些人出手狠辣，并配有武器，将属下身上的银两、药材全都抢走了。连你都能拿下，那得是一群很厉害的强盗吧？夫人说的是，这件事情，属下定会竭力调查。我手上这事，不许任何人知道。是。亏心事干多了吧，怕别人知道。聂桑榆，放心，我不说。他喂我的药，想办法找个大夫问一下有没有蹊跷之处。是。通知府里的人全部回避，扶我回卧房。属下明白。侯爷，要不然等您伤好一点之后再回卧房。真是倒了8辈子霉，还要伺候。夫人，魏姨娘。啊，魏姨娘。大夫人，怎么妹妹今天得空来啊？姐姐昨日没有走成，反倒被侯爷抓到，骂了一通，所以妹妹担心你，准备了一些静心养生的佳肴过来。檀香，快给大夫人送过去。哎，不用了。我这个房间里乱七八糟的，让妹妹见笑了。二夫人，今日偶感风寒，有些见不得风。那二夫人，我们还是进去吧。好。哎，我这个屋阴冷得很，特别不适合妹妹身子这么弱的人进去，会更严重的。暮雪，咱们就收下妹妹这份心意好了。哎，妹妹准备了例饭，这例饭可以清肠养胃，而且姐姐平时性子急，火气大，它可以败火。还有苦瓜和莲子，它可以去除体内的阴毒之气。二夫人，大夫人，你还是让我们二夫人进去吧。我们二夫人亲自过来看您，结果连茶都喝不到。这莫非大夫人的房间藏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啊？檀香，休的屋里，快把东西给大夫人送到屋里。我们不多打扰。哦，那好吧。站住！侯爷，都给我走！他在这儿，不是因为我，他，檀香，我们走。多谢妹妹啊。哟，看来好的差不多了嘛，都能坐起来了。你要是觉得好多了，要不就回去吧。毕竟刚才魏姨娘来，你也听见了。这你要是再住下去，府里上上下下恐怕都得知道了。刚才被这么一闹，府里不知道多少双眼睛盯着这儿了。暂时不能回去。什么？侯爷，你要来？您的饭放那儿吧，
夫人，干什么？放哪？桌子呢？送人了。其他东西呢？也送人了。聂桑雨啊，够可以啊！侯爷吃不了思过阁的苦呀。那走好了。谁说一定要吃苦啊？都小心点。慢着点。这个14秒了。大家都快点，可还有好多东西要搬呢。是。哎，大夫人这是重新受宠了。是啊，真好。好你个聂雨轩，把我的房间布置成这样。聂雨轩，你为什么要把我的房间布置成这样？我不喜欢这个风格，我表示强烈抗议。抗议无效。我不是来思过的，干嘛不住得舒服一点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就是想在这儿常住是吧？啊，你这叫鸠占鹊巢，你知道吗？我劝你别再说话了，不然一会儿被赶出去。我别说话，这是我的房间，麻烦你搞清楚啊！麻烦你也搞清楚，整个侯府都是我的。哎，你说这些人怎么啊，没一刀把你给捅死呢？我在府里拉仇恨就算了，你怎么也3番5次的被人行刺啊？官我知道就不下3次了吧？难不成也不是一个好官啊？鬼白，把这个女人给我赶出去！且慢，我不说了。我吃肉。开始骂。宁宇轩，这里是我的房间，为什么你睡床我睡榻？我警告你啊，一会儿我睡着了，你不要偷看我。
药味道奇怪，但它对于止血特别有效。你怎么会看药方的？你问我怎么知道？我就知道，我看到你这个伤，我就想到了这个方子，而且现在这个药的味道也是对的，你赶紧喝了吧。他怎么会看病呢？夫人，您这绑的什么结呀？水手结。水手结。水手结。过来吧。哼，再往前一步，别怪我不客气。聂骚雨，你为何会变这么多？没想到他竟然回去了。娟儿，跟爹说，你想要什么，爹给你买。我想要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好志向，不愧是我宁中天的儿子。爹爹呀，我长大也一定要像您一样，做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。宁宇轩，宁宇轩，是不是伤口？不要！疼！你做噩梦了？醒醒，宁宇轩！不行，我得赶紧叫醒你。你得罪了啊！你醒了。你看看他做。干什么？哎，是你刚才做噩梦了，我把你弄醒了。什么态度？你伤口疼不疼？不，我看看。你走开！我看看。走开！我说我看看你的伤。侯爷，什么都不用说，我走。恭喜夫人，贺喜夫人！怎么了？昨夜是您嫁入侯府这4年来，侯爷第一次在您这留宿。啊，可什么都没发生啊，就跟人稀罕让他在这儿待着似的。我可以过来了吗？转过来吧。侯爷，您为什么说的和做的永远不一样？
啊！那天袭击你的那些人，查明白了吗？属下已经查证过了，被属下击毙的人，虽然都是刘匪打扮，但手臂上既没有图腾，衣着也不像刘匪，倒像是什么？官家训练出来的人。林千行知道消息还挺快呀。我受伤这事儿，绝不能让他知道。是，目前只有夫人和穆许知道您受伤。药方有问题吗？夫人昨天给您开的药方，我给大夫看过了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反而什么？还称赞开得好。开的好，下去吧。还不走？那个放那儿，下去吧。开得好，我得看看除了舒痕膏，咱们还能做些什么新的面纸。否则呀，光靠这舒痕膏赚钱，那可是远远不够的。可是夫人，您跟侯爷的关系都缓和了，为何还要赚钱呀？哎，你说啊，我这才行了几天啊，他都遇刺3回了。这得是多遭人恨！所以说，这男人是靠不住的，咱还得靠自己。点个午休，明月空照离人愁。枕孤舟，看花儿花依旧。残寒晓尽疏雨后，硝烟残绪沾衣袖。人一首，落尽天为晚钟。试问往事曾回首，爱与恨已醉方休。且将心事付与酒，代替相守。这个味道就对了。度余生生多安魂。任谁念。夫人，侯爷在偷偷看您呢。什么？哼，有的人就是当面叫嚣，背后偷偷看，哼，真是臭毛病。向北辰，月似玉碎千灯圆。雨后要点个午休。不许啊！我找到咱们可以出去的办法了。怎么出去？侯爷，上药了。这是我为你特别研制的牡丹舒痕膏，专门为你祛疤除痕。赶紧把袜子脱了吧。把袜子脱了？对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拿走，我不需要。啊？哎呀，
刚刚偷看我，居然也会害羞啊？不是谁偷看你了？就是你偷看我。哼，怕什么呀？又不是没见过。这个是涂脸的牡丹舒痕膏，这瓶是用在胳膊上的菊花舒痕膏，这个是涂大腿的海棠舒痕膏，这个最厉害了，这是涂脚底的。用在脚底心？对啊。来，不是你快来，把袜子脱了。不是，等等，为什么要脱袜子啊？我要给你涂药啊！谁答应你给我涂药了？哎，听话嘛，我会轻一点的啊。哎，来，哎，你快点！你别碰我！快点！我告诉你，你别碰我啊！温姨娘，我来给侯爷请安，你去通报一声。哦，这会儿恐怕不方便，我家夫人跟侯爷正玩呢，姨娘还是不便打扰。怎么，你还想拦我们家夫人不成？这姨娘不怕被训斥，只管进去好了。李轩，你别碰我啊！赶紧把袜子脱了！别在这儿磨磨蹭蹭的。别碰我！简单，我给你上药呢。你别碰我！怎么了？哎呀，别闹！我告诉你，快点嘛！别碰我！快点，你试一下。你桑榆，试一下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，麻烦你离我远一点，谢谢。这可是你说的。今天的花市正好我要去逛逛。既然您都发话了，那我就勉为其难去一趟，省得碍您的眼。夫人你好厉害啊，竟然能想到这种方式出来。这就叫反其道而行之。哎，木雪，你发现没有，这个街上有什么特点？没什么特别的呀。哎，姑娘，随便看看。哎，这都是自己家做的，您看看。这位大哥，哎，我想问一下，请问这个市集上有水粉铺子吗？从前倒是有一个，后来关张了，就再也没有了。啊，谢谢啊。啊，不客气。谢谢。不客气。暮雪，看到没有啊？白花花的银子已经在向我们招手了。什么银子啊？水粉生意啊。水粉生意？哎，夫人，聂桑榆到现在还没有回来。侯爷不是把他赶出去了吗？今时不同往日，聂桑榆现在身上疑点重重。哎，你赶紧把人给我找回来。侯爷这么着急找夫人是让他帮我换药。是。那你看啊，这个面脂呢，你要慢慢轻轻涂在伤处，然后每天早晚各一次，我保证来看看吧。 7日这是面你就能看到效果。真的吗？要给我来一瓶。好，谢谢啊。哎，搞起来试试。这不是宁府那夫人吗？用的好，算让咱逮到了，我去把她抢来。您看，你们先回去。啊，老大，走。来，像这样轻轻的揉，这样效果更好。这位公子是个好男人，给夫人买面脂吧。哇，在下并未娶妻，您试试。只是觉得这面脂香气独特，在京城还是头一次见到。你真的是个识货的人。我这儿还有很多新品，你看看啊，看看，来，您闻一下。哎，你看看啊，这个是舒缓的，然后这个是保湿的，对，还有美白的，这瓶就是。你看每一个功效都不太一样。你看啊，我给你试一下这瓶舒痕的，然后你看这个保湿的这瓶呢，如果说用在这，你看这个面脂和我手的颜色不太一样。
是真的不明白吧？这个面脂是没有跟肤色一样的。他果然如传闻中一样，记忆全失，连我们茶帮的标记都不记得了。比如说你的皮肤有些瘙痒的时候，或者是有过敏的时候，那涂上去呢，它是可以起到舒缓的这个效果，还挺好的。哎呀，姑娘这么好的生意，出来摆地摊，可惜了。谁说我知道摆地摊的？我是要开水粉铺子的。我要把我的铺子开到天下各地，然后呢，让所有的姑娘都变美。姑娘好志气啊！这天下何其宽阔，在这一个地方，确实不多。好，我给您包起来。在下元朗，是个云游商人，正在各地寻觅商机。不然，姑娘出货，我出钱，咱俩合作一番如何？啊，合作啊？嗯。公子，咱们今天第一次见，你就聊合作，就来找我合作，是不是有点……鬼牌？鬼牌？他来干什么？阴魂不散！我这赚钱的看不见。姑娘，啊，今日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这是我的一点诚意，如果姑娘有兴趣合作，随时到万华楼来找我。哎，等一下。公子，你的诚意我看到了，但是这钱我不能收，有机会再见。好，改日再见。夫人，夫人，这是？没看见我在赚钱吗？侯爷让你立刻回府。何事？换药。换药？这宁狗也真有意思，让自己夫人出来摆摊儿。哎，老大，以后谁都不许打扰那位姑娘。不是老大，这是命令。这伤口好好的换什么药？你着急找我回来干什么？你不会是想我了吧？切，不可能。哎，你说你啊，堂堂一个侯府夫人，当街摆摊，你丢的是谁的脸呢？我丢谁的脸了？我靠自己的双手赚钱有错吗？再说，我都已经跟你提出和离了，就不算是你的夫人。聂桑榆，我就不明白你赚这么多钱到底是为什么呀？我现在赚的每一分钱，都是为了更好的离开你。我已经想好了，自从我从高处坠崖之后，记忆全无，现在是侥幸死里逃生，也算是一次新生吧。你这次失忆，对我来说，才是不知是福还是祸吧。所以啊，对你我来讲，最好的结局就是一别两宽，各生欢喜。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等你伤好了我就离开。哎，吴雪啊，我觉得真不错啊。夫人，咱们赶紧回去吧，今天溜出来时间太久了，一会儿侯爷又派鬼白抓咱俩了。胆小鬼，我这看铺子看得正起劲。哎，这块这儿就适合摆上货架。夫人，您真的要跟侯爷和离吗？必须和离。我现在心里就只有商机。夫人，您变化真的太大了，我到现在还不敢相信呢。然后这边再摆一些，1、2、3。夫人是来看铺子的吧？
您是掌柜的？正是。夫人觉得怎么样啊？挺好的。您这里盘下要多少钱啊？我这个铺子可是风水宝地呀。如果夫人您诚心想盘，那我就给您报个实价。您说怎么样？80两。180两。800两。800两，而且只接收现银。您这也太贵了吧？贵是贵了点儿，但我这个铺子是中心地带呀，贵有贵的道理嘛。老板，您看我也看半天了，也是诚心想租，那要不然您就帮我便宜一点点。哎呀，夫人这么诚心想租，那您报个价。我报个价。那我想想啊。多少钱？80两。我觉得都挺好的，就是也有一些不如意的地方。这样吧，我觉得这个是。走！没钱开什么玩笑？我有钱也不租你们家铺子。哼！夫人，要不咱们现在回去？不行，我要再看看，说不定真有80两的铺子呢。我不去。此事已经定下了，别忘了，你我可是要和离的人。就算一天没有和离，你还是宁府大夫人，这该履行的职责，总得履行一下吧？为什么别人不行？不行。怎么了？魏姨娘也可以履行职责啊。御花园花卉，朝中重臣带的都是正妻出席，我只有你这一位正妻，带妾室出席，宠妾灭妻，你是想我惹多大的麻烦？那好办，我今天就跟你和离，明天你带着文婉出席，合情合理。聂桑榆，我侯府的正妻之位，你就这么看不上吗？我可不敢。衣服放这儿了，找时间试一下。不合适的地方，我让人来改。不可能。如果你此次前去，或许我也会同意与你和离。是吗？我告诉你，宁宇轩，你还不要吓唬我啊！本姑娘早就把钱给赚够了，不管你同不同意和离，签不签这个休书，这个宁府我是走定了。那你可知，如果我不签这休书的话，这个钱财就是夫妻共有。无论你开店挣了多少钱，我都可以分去一半。好啊你在这儿等着我呢？啊？你这个自己考虑。你就是欺人太甚！你这个大坏蛋！我就再妥协一次啊！宁大人，宁大人，什么呀？宁大人，行。宁大人，哎，你这里熟人还挺多的。宁大人，这个就是皇宫啊，好气派啊！一会儿在御前，别忘了自己的身份，旁人不知道你失忆的事。你就跟在我身边谨言慎行，千万别说错话，知道吗？啊？哦。宁大人，一会儿啊，我们应该表现什么样的关系？比如说恩爱非常，或者是面和心不和，或者呢就是
仇人见面分外眼红，哪种我都可以。你想要表现哪种？英雄，我正好有事要问你。不搭理就算了。这手你的皮肤怎么这么好啊？多好啊！你看，又白又嫩的，不像我脸上啊都是褶皱。没有，你看我皮肤又黑。哎呦，这看着好像是这样。年龄大了，看着几位姐妹。宁夫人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哎，我看大家的气色都很好，不知道你们的皮肤平时……方瑜，还是你皮肤最好。你谁啊？啊？陶将军。方瑜，今日的宴席是我布置的，怎么样？还行吧？挺好的。你喜欢就好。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大家平时用的面脂，不知道用的是什么呀？方瑜，入席吧。我这里还有点事情，你先忙，你先忙啊。如果大家不嫌弃的话，我把我平时用的面脂推荐给大家，你们看我的皮肤是不是挺好的？桑榆，宴席马上就要开始，特别管用。走吧，走吧。你等我一下啊，那我晚点再来，好吧？啊，一定要等我啊！好的，好的。桑榆，不知道宁夫人用的什么面脂啊？是啊，桑榆，请。哈，你素来爱干净。我怕你不习惯，我就特意提前赶过来，把这边打扫了一下。哎呀，这宁兄和我一样，都是大老爷们儿，不在乎这些。哦，谢谢啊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陶将军，谢谢。跟我道谢，不应该吗？当然不应该了，你就应该挑剔我哪里没有打扫干净，哪里不合心意，这样才对嘛。啊？不好吧？你说笑了，陶将军。不是我没有说笑话，就是你以前都是这样啊。以前？我以前是什么样？你以前不会对我笑的。只会驳斥我、挑剔我，一言不合还会动手。你不会全忘了吧？不，咱们俩从学堂开始就一直如此啊。学堂啊，我一直这样。对呀。我想想啊，想想。你仔细想想。想想，仔细想想。这人脑子是不是有病啊？怎么这么贱啊？对，我想起来了，确实是这样，确实是这样。哈哈，我想起来了，我都想。你变了，你这样让我很不习惯。是不是因为宁玉轩管着你，所以你才束手束脚的？啊，咱们俩同窗之间不必拘礼的呀。哎，不是不是，跟他没有任何关系，可能是因为那个我变了。你变了？那你能不能变回以前那样，打我2下啊？啊，骂我2句也可以。这不必吧？这不太好啊！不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不可以，不可以，可以，不太合适。合适。不，没有不合适。陛下可能马上就要来了，要不然你去迎接一下，不然就不太好了。那桑榆你先坐，咱一会儿见。好。对了，秦兄，本侯有一事不明白。前几日我因为伤寒而告假几天，为何此次陛下一定要本侯来参加？龙香君大捷，陛下要赏赐有功之臣。凌剑星特意点名，让你携夫人参加，你要多加小心。凌执政。谭王到。
宁大人，凌大人，宁大人，身体可好了？多谢凌大人关心，已然痊愈。凌大人也要多注意身体啊。请吧，请。夫君，坐。陛下驾到！众位爱卿平身，谢陛下。坐吧。这个就是陛下。皇叔，今日朕犒赏有功之臣，您在这里也能见到许多以前的老兄弟了。本王一介老朽，恐怕他们早把本王忘记了。当年我朝风雨飘摇，先皇又病重，整个皇城禁卫居然连500骑兵都找不出来。现在不同了，大军分进合击，凯旋而归。这天下，皇上算是坐稳了。幸好当年皇叔临危摄政，重整三军，大军压境之时，皇叔还带着朕骑着马视察禁军。那个时候的朕还不会骑马，幸好之后学会了马术，所以才不至于让人控江啊。皇叔请坐。啊，莫玉侯，你也来了。臣在。身子康复的如何？劳烦陛下挂念，已然无恙。坐吧。众位爱卿，今日普天同庆，君臣同乐，大家不必过于拘束。开始吧。启乐，舞起。真是没白来啊！这都是我的潜在客户。夫人啊，注意仪态。干嘛了？哦，那我就非得像个石头似的在这里坐着。哎，我腿有点酸，给我揉揉腿吧。陛下面前，我们一定要选恩爱非常这一出啊！大家看到我们夫妻关系和睦，对你不是有好处？傻，快点，这里啊，快点！哎，这是这儿。干什么你？夫人记住了。本侯不受任何威胁。宁大人，宁夫人。啊，是宁大人。啊，幸会啊，幸会。哎呀，真是鲜少见着宁大人
携宁夫人一同出席，今天真是好雅兴啊！是啊，难怪，难怪。什么难怪啊？我还以为宁大人会携刚成婚的姨娘出席呢，没想到大夫人也是这么貌美。哦，明白了。宁大人，听闻你刚成婚的姨娘温婉贤惠，真是羡煞旁人。凌大人啊，古人云：“齐家治国平天下。”凌大人也老大不小了，得为自己的家事考虑一下呀。酒楼里的如花美眷再好，也终归是过往云烟呐。那人长得仪表堂堂的，怎么嘴巴那么碎？切，你跟他有仇啊？是不是有仇？我知道，你是不是抢过他女人？绝对是这样，怪不得。他这个人平时在书院就是这个样子的，习惯就好了。他跟你是同窗。是啊。你同窗也这么奇怪，那我就平衡多了。先生，怎么伤口又痛了？啊，没事吧？来，我出去一下。夫人。这乃御前不比侯府，别到处乱跑了。我陛下，恭逢盛会，臣特地从海方运来一批海蟹，给陛下和同僚们下酒。林爱卿，这天高路远的海蟹如何运到京城啊？臣先将海蟹运到离京城最近的码头，然后将海蟹放到盛满海水的桶里，600里路一路加急赶过来。那蟹活蹦乱跳的，非常鲜美。还是你有办法。好啊，把蟹盛上来，也好让诸位爱卿都尝尝鲜。什么做法？一会儿陛下说是吃得高兴，咱们也得吃得高兴，记住了。众位爱卿，大家都尝尝鲜吧。宁大人和宁夫人为何不吃啊？还是没有见过海蟹，不会剥？没关系，我叫人给你们剥。来，不用了。夫君，你看啊，其实啊，这种做法，它不是最好的。夫人什么意思啊？我之前吃蟹都是这样吃的，1斤水配上4两盐，然后拿那个白酒往里一腌，哎呦，那个味道
绝了。下次啊，我跟你说，我到府。夫人，这是在御前，还是注意一下身份。哎呀，宁大人阻止宁夫人吃蟹，是怕宁夫人吃得太急吗？没关系，还可以再多给宁夫人一只。宁夫人要是非常喜欢吃呢，我也可以派人送到宁府。毕竟这种珍品，不是谁都能吃的。哎呀，那不必了呀，林大人。你看啊，你600里加急从海放送到京城，这一路也是不容易，财力呀、物力呀、人力呀，这些花销肯定都不少吧？知道的呢，是看你对陛下一片忠心；这不知道的呀，那不得说你劳民伤财。宁夫人，你放肆！你不仅是在讽刺本官，更是在讽刺陛下。启禀陛下，夫人并无此意。凌大人别多心了。陛下，林大人真的是误会我了，我只是想告诉他，毕竟有别的做法不那么费劲，同时还可以保留海物的鲜美。哦，你还知道有什么别的做法吗？当然，还有一种做法叫炝蟹。夫人，哎，你说的那个炝蟹，又是如何的一种做法呀？陛下如果感兴趣，那我就当场做给你，怎么样？好啊，现在就做。陛下，这俗话说得好，不到庐山辜负一双目，不食螃蟹辜负自己的腹。这个螃蟹啊，讲究的就是一个字，一定要鲜。所以呢，今天我这个炝蟹的做法，其实就是最大程度的保留了这个螃蟹的鲜美。好，接下来就要腌制一段时间，焖上片刻便好。去等着。公公莫急，稍等一下啊。好啦，陛下。确定能吃啊！陛下要是吃出个3长2短来，咱们俩9个脑袋也不够掉。放心吧。怎么样？你是要让朕吃这生的螃蟹吗？炝蟹一定是要生吃的，这样才能最鲜美。陛下，微臣从未听说过生食，您95之尊，不适合吃生食。林大人，你不要把自己的无知当个性，好不好？怎么样啊？鲜。好，好，好，诸位爱卿都来尝一尝宁夫人做的蟹。好。嗯。来来来，分一下，分一下啊！尝尝，给你留的，好吃啊！哎，我宁夫人，宁大人要是不吃的话，那我就再多吃一个。这才是人间美味啊！啊，你喜欢就好啊。好吃。聂桑榆啊！啊！来来来，近前说话。哦，陛下，真想问问你啊，你怎么知道这个蟹这种做法呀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但是炝蟹这种做法既简单又省事，而且还可以最大程度的保留蟹的鲜美，对吧？嗯。你的这种做法呀，要比林爱卿的好多了，啊！朕还要问你，你还有没有什么其他新奇的做菜方法呀？啊，有啊！来来来，上来说。聂桑榆，不得无礼！宁大人，你就这么调教夫人的？哎，你别说话，你说，啊？陛下是这样的啊，我随便举一个小例子，比如豆腐啊，豆腐都有什么做法呢？水豆腐、冻豆腐、
南豆腐、北豆腐、烧豆腐、煎豆腐，铁板豆腐，还有扬州文思豆腐等等。如果你什么时候想吃，随时叫我来，我都给你做啊。好，太好了。还有吗？还有一种海马炮制的大补酒，滋阴补阳。骚月，快下来吧。我说多了吗？宁爱卿啊，你还真娶了一位真性情的好夫人哦。多谢陛下。